分耕耘，一分收获。又来了，快让我捶两下子。刀打好了，手痒得很，正愁没人来试。话说前头，我这刀铜浇铁铸，擦着碰着，概不负责。枪头，他当年一身华彩，你却这等寒酸，多带点珍玩护身总是好的，我便再提携你一回。老夫伺候了别人一辈子，也该享清福了。春生夏长秋收冬藏，你等着便是。正所谓好土出好苗，好苗结好果。嘿呦，老夫的手艺，种瓜得瓜，种李得李，如此也好。闲谈物事，老夫且得专心农活。
分耕耘，一分收获。有酒处处神仙府，无酒天阙如天牢。这般好酒，才配得上你这葫芦。九九九，能成事亦能败事，需谨慎。金丹之道，炼己为先。好汉怎么看？夺天地之秀气，采日月之华精。内敛承担，外敛惩罚。妙哉妙哉，世间真奇不过如此。想走近道的人多了，才有了炼丹术。
Yeah.
Thank you.
老友，先前在黄风岭一无所获，不得已只好来求黄眉老佛，来到这小西天拜过了佛爷爷才知，我这一生为他人虚度，少了许多快乐。
不走了。虽说家中代王遭难，可世间福祸不皆是自取，为己活才自在。佛爷爷说得对，纵情自欲，无忧无虑。我从没像现在这般快活。想当年，我家大王也曾在佛地修行，连他的孩子也是菩萨的弟子嘞。如今我皈依佛门，也算是追随大王。我劝老友，就留在此地，你我做个同门可好？想当年，我家大王也曾在佛地修行，连他的孩子也是菩萨的弟子嘞。如今我皈依佛门，也算是追随大王。我劝老友，就留在此地，你我做个同门可好？Yeah!
圣地，目无外道。眼根受色，耳分别声，鼻嗅诸香，舌视于味，所有身根贪受诸处，一根分别一切诸法，六情诸根各个自缘，诸尘境界不行他缘。为你诵经，可你还是要夺我性命吗？饶你，斩杀！哪怕遁入空门，也无法解脱。
世人总说人妖殊途，再见到他我才知道，怕妖的人比妖更可怕。很久以前，我与金蝉子还是同门，他是个认真的人，看不得灵山从来祥光瑞霭，山下却遭着苦困天灾。他说凡诸众生皆有慧根，何以只有你我高高在上，其他人就只配磕头烧香？我说因为他们不如你。后来他犯了大错，重入轮回，又收了几个徒弟，可结果如何？徒弟死的死，逃的逃，连他自己也躲了起来。要我说，这些去取经的都是废物，信什么狗屁如来，不如我自己来。既见未来，为何不拜？
坐着大包，正是为迷途之准备。你且进去，误上一误。也被那老贼抓到了，这大包比以前邪门多了，竟养出了此等厉害妖物。顾某老贼借了大师兄的道行，把这破袋子又缝补了一番。一起上，先杀出去再说。派去的人是中军，中军主。
这样，这才是你。小侄子，撑住，莫丢了神智。来，我让你杀得更畅快些。
早先拐了我的宝贝下界，又借大圣之力把我的后天袋儿变成了销魂夺魄的邪宝，还化作我模样，假我之名诓来了许多旧仇，一心逞能报复。大肚皮，我早该猜到是你。恕罪恕罪。拐你一次我信，拐你两次猪都不信。我也不信，谁知这孽畜胆子这么大。我本要亲自收他，不料两位施主先到，不能，你自是福大命大，而他年纪轻轻竟如此了得，这回或许没看错人。莫讲这些不帮衬的话，你那黄眉小儿世俗淹死是小，大师兄的东西若是丢了，再找寻起来就难了。你那九齿钉耙，且借我用用。
师兄此番下界倒是去了好久。说人话，这回我又赢了金蝉子。祸乱人心，道果为因。师兄如此执着输赢，可笑可悲。若不能赢，还仗什么因果人心？石猴不过自封齐天，那四庆童儿却敢自立宗庙，自封世尊。亏得你佛心坚忍，勇猛无惧，竟抵住了他的引诱。那些个星君魔将、高僧大能，一个个乱了性情，坏了道心，真是因为放不下心中的偶像。你一路迎霜冒雪，可曾嗅到世人痴心破灭的味道？没人知道他究竟在想什么。雪山大士舍全身求半季，故能正成佛果，不似这般怎能当得鼻祖？天生圣人若不敬天，孤高自傲，任意妄为，那又何来四海升平，三界清净？西天拜佛，山高路险，除了几位徒弟，还有六丁六甲、五方揭谛、四支公曹，一十八位护教伽蓝保守唐僧左右，他们各有神通，你若见到，亦可多加来往。北方有个真武，号荡魔天尊，昔年奉玉帝敕旨，剑发天下妖邪，龟蛇二将乃其左右侍从。可惜如今龟蛇不再能合行，真武徒胜虚名。一纸经书令，父子反目成仇，他誓不与妖为伍，愤而离家，再也没回去过。如今因旧怨落困牢狱，才又念起故乡。可没了故人，又哪儿有故乡？